我哥大脑形状跟普通人不一样，军医给我看的电脑断层片不是你哥的电脑断层片，而关键证据是那张纸条上面写了什么。袁吉春那家伙不是我哥的恩人，是对我哥开枪的人。赖不他，区区几个小兵竟敢动我。我要揭穿这位自导自演的假英雄。鲁怀英将军来了。你的关心最好离我的部下越远越好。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到12点，热血军检全台首播。